本期节目由 OKEX 数字货币交易平台赞助播出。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的 Blockchain Daily News。现在是北京时间2021年9月22号，我是逸轩。首先呢，是和国家政策研究相关的板块。据 OKEX 的数据，比特币昨日短线下跌，跌破了42000美元的关口，日内跌幅达到了 4.24%。据 OKEX 的数据显示，以太币昨日短线下跌，跌破了2900美元的关口，日内跌幅达到了 6.2%。金色财经报告，据萨尔瓦多总统透露呢，目前已经有160万萨尔瓦多人在使用 Chivo 钱包和比特币。根据2019年统计的人口数据显示，萨尔瓦多总计有670万人左右，那这意味着该国使用比特币和 Chivo 钱包的人数已经占到总人口的近1/4。9月20号的消息，德国联邦财政部一名发言人表示呢，说预计其允许投资基金发行加密基金份额的法令草案将从明年第一季度开始生效。该发言人称呢，有关该条例草案的磋商将持续到10月1日，并补充说，在这一过程结束时，欧盟委员会将收到通知，然后可以在3个月内提交答复。因此，该条例只能从2022年第一季度开始生效。根据这位发言人的说法，加密基金份额的新规定将不包括投资门槛，但有关个人投资者的规定仍然适用。据悉呢，基金配置法案限制机构投资基金在加密资产中配置不超过其资产的 20%。9月21号的消息，美国众议院院长佩洛西表示，支出上限可能会改变，希望通过 3.5万亿美元的法案，但有可能会有所调整。参议院博德规则可能会迫使支出法案发生一些变化。美国国税局上周发布的一份通知表明，美国税务机构希望加强其跟踪跨链交易的能力。美国国税局于9月16日发布的通知表明，作为其刑事调查工作的一部分，该机构希望更深入地了解这些流程。通知指出，当今市场上有多种加密货币跟踪平台，但是基于区块链技术的工作方式，每个提供的情报和覆盖范围的很大一部分，对于每个提供商来说都是独一无二的。此外呢， TRMF Forensic Web-based 工具提供了独特的功能，而不是目前在其他供应商工具中发现。由于其跨链分析跟踪功能和用于跨区块链可视化各种加密货币的独特方法， CCU 需要这个特定平台。那该通知呢提到了他希望授予美国公司，就是刚刚我们提到的这个 TRM 合同。那今年夏天呢 TRM 筹集了1400万美元的 A 轮融资。下面呢是和区块链、法律纠纷及黑客攻击相关的板块。9月21号的消息，一封由美国几家投资者权益保护团体联名撰写的信中表示，希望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主席 Gary Gensler 更严格地监管加密货币行业。该团体由美国金融改革教育基金和美国消费者联合会等构成。该信中特别提到了稳定币、加密货币借贷和交易所是需要加强监管的重要领域。另外还认为稳定币 USDC 和 Tether 是类似于货币市场基金的证券，因此可能给投资者带来重大的风险。9月21号的消息，美联储主席鲍威尔因拥有150万美元市政债券被置于聚光灯下。据悉呢，这些证券与美联储在新冠疫情期间购买的债券属于同类。近期有消息爆出，美联储12位地区联储总裁中的2位，达拉斯联邦储备银行主席和波士顿联邦储备银行主席，这2位呢，在2020年进行了频繁或者大量的交易。为此呢，鲍威尔已下令对联储高级官员持有的金融资产和进行交易的道德标准进行全面审查。但现在呢，鲍威尔自己也拥有几种类似类型的市政债券。此外呢，根据 CNBC 的 Steve 透露呢，鲍威尔在家族信托中持有125万至250万美元的市政债券，这只是他总资产的一小部分。9月21日，名为 Reckless Satoshi 的 Reddit 用户发帖披露，其发现了路由费用和一些闪电网络托管服务的漏洞。研究攻击是善意进行的，完成之后呢，他向违规服务机构披露了漏洞，然后公布了他的发现。据悉呢 Reckless Satoshi 利用这个闪电网络攻击了6种不同的服务，包括这几家公司9月21号的消息 ，Avalanche 链上借贷协议 V Finance 表示呢，说平台已经被攻击，所有服务均已暂停，正在调查原因。那其实昨天的时候已经确定了这个平台确实被攻击了，然后现在正在调查原因，也有一定的这个资金损失。下面呢是和区块链挖矿相关的板块。
尽管近期市场震荡，但随着比特币全网算力的提升，比特币矿工似乎不愿出售他们的比特币。根据链上分析商 Glassnode 的分析显示呢，随着网络算力继续恢复，比特币矿工正在积累比特币，他们目前持有的比特币余额仍然在增加。那在过去6个月里，和矿工相关的钱包储存了14000枚比特币，价值约6亿美元。Glassnode 在其分析报告中还指出，与之前的市场周期相比，在2020年和2021年牛市期间，矿工保留比特币使其获得了更多回报。随着比特币网络算力在2021年第3季度恢复，矿工积累比特币的趋势仍然在继续。下面呢是和区块链金融企业相关的板块。随着加密货币市场出现震荡，目前加密总市值已经跌破了2万亿美元的关口。根据 CoinGecko 的数据显示，本文撰写时，加密货币总市值为 1.96 万亿美元，24小时跌幅达到了 10.6%。目前比特币的价格是42730美元，24小时的跌幅是 9.7%。9月20号的消息，加密货币交易所 Coinbase 宣布其推出的机构投资者主经纪商解决方案 Coinbase Prime 正式向所有的机构投资者开放，可为机构投资者提供加密货币大宗经济服务。该公司的机构客户包括美图、MicroStrategy、OneRiver。Coinbase 在第2季度机构用户已经突破了9000家。Coinbase Prime 拥有机构投资加密所需的工具和服务。接下来的几个月，团队将推出实时市场分析和移动应用程序。此前报告呢 ，Coinbase Prime 于5月推出测试版。Coinbase Prime 是根据金融机构、机构投资者、加密货币公司参与数字资产所需的特定要求和服务而构建的产品套件，为机构提供解决方案来管理加密资产。市场消息，加密货币交易所 Coinbase 取消了推出加密借贷项目的计划。9月20号的消息 ，Coinbase 在博客中更新指出，美国证交会对贷款计划具有关键影响。美国证交会此前一直对贷款计划持批评态度，然后就是因为昨天这个消息面的东西啊 ，Coinbase 昨天直线跳水，跌了 4.5%。加密市场的最新一轮抛售是对 Coinbase Global 垃圾债券的又一次打击。该公司的垃圾债券已经是近几个月来表现最差的新发行的债券之一。自上周首次公开发行以来呢，这种不稳定的交易在周一继续进行。Coinbase 较长期的2031期债券下跌至 95.75 美分，之后呢又收复了部分失地。交易员和投资者表示成交量很高，这意味着对冲基金等一些账户正在抛售该债券。与早期的定价讨论相比呢， Coinbase 在营销过程中已经削减了约 0.5% 的优惠券。9月21号的消息 ，PayPal 近期一直在谈论其超级应用的计划。最近呢，告诉投资者其即将推出的数字钱包和支付应用已经开始发布。该应用程序的第1个版本昨天正式推出，提供多种金融工具的组合，包括直接存款、账单支付、数字钱包、点对点支付、购物工具、加密功能等。该公司还宣布与 Synchrony 银行合作开发新的高收益储蓄账户 PayPal Savings。该应用程序现在拥有个性化的 dashboard， 提供客户账户的概览。钱包选项卡允许用户管理直接存款，连接银行账户、借记卡和信用卡等资金来源，还可以注册 PayPal 自己的借记卡、信用卡和现金卡。金融选项卡提高这个高收益储蓄和以前可用的加密功能，允许用户购买、持有和出售比特币、以太坊、比特币现金和莱特币。9月21号的消息，美股经纪商 Robinhood 正在为其应用程序测试新的加密钱包和加密货币转账功能。这一期待已久的举措将使客户更容易交易比特币等数字货币。有了加密钱包，消费者可以使用虚拟货币，而不必将它们转换为美元。他们还将为客户提供一个由私钥保护的存储所有虚拟货币的单一场所。Robinhood 首席执行官表示说，添加加密钱包是公司开发者的首要任务。狗狗币爱好者对这项功能的需求特别大，但他没有透露何时会发布正式版。据 DeppRadar 的最新数据显示这个 Axie Infinity 的 NFT 交易者总量已经超过了 OpenSea。本文撰写时，阿谢的交易者总量是645424，而 OpenSea 的交易者总量是640186。XRP Scan 的数据显示 ，Ripple 的前 CTO 自9月以来就没有出售任何的 XRP， 就是那个搬货侠。9月20号的消息
巴哈马证券委员会宣布呢，说已经将 FTX Digital Market 注册为官方数字资产业务。FTX Digital Market 是 FTX 在巴哈马的子公司，该监管部门的批准是根据巴哈马数字资产注册法案获得的。该法案呢是该国新的数字资产相关立法，于2020年年底生效，也被称为戴尔法案，为巴哈马的数字资产运营建立了一个全面的监管框架，旨在规范和监督虚拟资产服务提供商。随着 FTX 继续扩大其全球业务，监管部门的批准将有助于该交易所在巴哈马开展实质性业务。前 Alameda Research 场外交易主管 Ryan 已经加入了 FTX Digital Market 担任首席执行官，并将负责管理 FTX 的本地业务。下面呢是和区块链观点新概念应用相关的板块。9月21号的消息，萨尔瓦多总统在周日晚间将其推特主页简介改为这个萨尔瓦多独裁者，似乎是在以开玩笑的方式回应那些声称他有独裁倾向的批评者，但这并没有消除人们对他在这个中美洲国家日益增长的影响力的担忧。目前呢还不清楚这位总统的推特账户是否被黑，总统办公室暂时没有回应置评请求。并且呢在变更推特简介之后，这位总统周一继续在推特上评论比特币，应该就是没被盗啊。9月20号的消息，黑天鹅一书的作者他发推称的说，今日须知，出于投机的目的，比特币可能会引起一些人的兴趣，但任何声称比特币可以对冲一切，不管是金融或者其他方面的人，都肯定是欺诈行为。区块链分析公司 Chainalysis 的数据表明呢，比特币可能不是许多人认为的对冲通胀工具。Chainalysis 的研究主管 Kim 称呢说，目前我们无法证明美国通胀与比特币价格之间存在统计学上的显著相关性，但他们知道很多人投资比特币以对冲通胀。金色财经报告在接受 Stansberry Research 的采访时呢 ，Bloomberg Intelligence 的高级商品分析专家 Mike 他预测呢说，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最早可能在10月底批准比特币交易所交易基金。他坚持认为呢，美国很可能会效仿加拿大。目前加拿大已经批准了几个比特币和以太坊的 ETF。麦克指出，随着新比特币 ETF 申请不断增加，美国监管机构面临的压力已经很大。9月21号的消息 ，Messari 的创始人 Ryan 计划在2024年竞选美国参议院。促使 Ryan 做出该决定的导火索是在由 Messari 组织的 Mainnet 2021大会上，证券监管机构直接出现在该会议上，并向其中的一位参会嘉宾发出了传票。Mainnet 2021是自新冠大流行以来在纽约市举行的第一次加密会议。会议在曼哈顿的万豪侯爵酒店启动，从周一持续到周三下午。Ryan 本人非常的气愤，他在推特上写道说，如果你想知道我本人是什么时候真正决定竞选参议院的，那就是这些混蛋来参加我的活动，没有买票，并向其中的一位演讲者发出了传票。他说够了，是时候对我们失控的监管状态进行更多的战争。Celsius 2024是时候激活加密政治机器了。Celsius 是 Ryan 的姓啊。据福布斯杂志报告呢，加密货币市场近期出现了震荡，股票和商品等其他资产也出现了下跌。目前市场对于导致广泛抛售的原因解释各不相同。有人提到其中的一个因素是房地产公司恒大可能出现债务违约。不过呢，综合了一些加密分析师的观点后发现，美联储9月议息会议或是加密市场暴跌的另一原因。北京时间周二和周三，美联储9月议息会议将召开。北京时间周四凌晨2点，美联储将公布利率决议以及政策声明。2点30分呢，美联储主席将召开记者发布会。分析师预测，联邦公开市场委员会可能会在9月22日会议上宣布缩减目前的货币刺激措施。加密货币对冲基金公司 Bitbull Capital 的首席执行官 Joe 他表示呢说，随着机构投资者的涌入和市场参与者的普遍重叠，他们已经看到加密市场和传统市场变得越来越相关。当传统市场和加密市场的市场参与者群体变得更加同质化，我们可能会看到这种相关性会进一步的增强。根据9月20日的一份报告呢，一项对美国10个州的9700多名合格选民进行的新闻周刊民意调查显示，37%的德州居民将投票支持一项使加密货币合法化的投票措施，而42%的人表示他们将支持加密货币类似于怀俄明州的友好立法。截止至2021年，德州的人口约为2900万，可能会有超过1000万的居民支持采用加密货币。
根据数字资产管理公司 CoinShares 的最新分析显示呢，加密货币投资产品和基金连续第5周看到资金流入，加密货币资金流入达到了4160万美元，其中很大一部分的资金流入比特币为1530万美元，以太币产品获得了660万美元。数据显示呢，资金流入遍及各种加密货币。2021年期间，数字货币的资金流入量已经接近了60亿美元。CoinShares 的投资策略师 James 他认为呢，市场信心改善可能是季节性的现象，因为目前尚未看到投资产品数量上市，这表明一些投资者正在利用最近价格疲软和代币人气持续上升而趁机投资。然后又是这个桥水基金的创始人达利欧啊，他表示说，比特币具有估算价值而不是内在价值。那这个呢，就是今天的 Blockchain Daily News，祝大家拥有非常美好的一天，我们明天见。